泰国铁路局提议兴建一条跨国火车线路，从马来西亚经过河岸，延伸至泰国宋卡府深水码头。这条铁路建成后，将对物流和旅游业带来极大好处。目前，泰国旅游局已经开始完善南部铁路系统，解决遗留问题。 泰国国家铁路委员会主席日前表示，近日他前往南部视察铁路情况，并向交通部递交了兴建跨国火车线路的构想。目前，马来西亚的铁路情况是已经从吉隆坡连通到巴东，只要泰国的铁路连接到巴东，就可以从泰国曼谷直通马来西亚吉隆坡。该主席指出，如果连接成功，将会促进泰马物流运输加速发展，旅游业也会随之沾光，可能部分业者会放弃海上运输。 因为海上运输要从泰国先进入新加坡，才到马来西亚，耗时7天；而如果走火车，则可以从泰国直通马来西亚。他还说，这个构想还需要与交通部、泰国铁路局商议后才能做出最后决定。目前只是研究和学习阶段，因为河岸至宋卡府铁路线已经取消使用多年，重新启用是否会对当地居民带来影响，是否获得民众的同意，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而该方案一旦敲定， 南部铁路系统路线将需要重新规划，80%的路线需要修改，这是一个巨大的工程，同时也是这条路线的最大难题。